收看《给你点上新灯》。今天我们节目一开始就继续来看莲生法王卢胜彦在巴拿马长虹雷藏寺传授十轮金刚日月轮法的传法开示。修行的功夫啊，在十轮金刚里面已经显现得出来，气全部充满全身，浊火升起来，明点下降，融合在一起，看见佛性，这个叫日夜合璧，玄机停轮。十轮金刚啊，十轮金刚法就是教你气充满，浊火升起来，明点下降，日夜日夜合璧，玄机停轮，把这个轮啊停住，打开，光明透出来，从窍门出去，就变成先天佛性。你不这样子修，气足可以长生不老的，你气散就容易得病，容易夭折的。你要像芸芸众生一样啊，从年轻一直到老，归到老，然后死掉就没有了。你要这样子吗？还是你要啊，真正的把自己能够到往生到佛国净土，你自己本身能够成就佛国，能够明心见性，两条路让大家选。有的人是脚踏两条船，脚踏两条船，脚踏两条船呢、啊。我也要赚钱，要拼命去赚钱，我也要修行，是很难呐、啊。讲实在话，是很难，必须要有一个选择：修行重要，还是赚钱重要？我觉得我们长虹雷藏寺的这个同门啊，是修行比较重要。因为我看了半天啊，看了看了，大家只能够到小财主，不能够成为大财主。长虹雷藏寺的大财主有没有？有啊，大财主有啊，哎呀，叫他赶快布施嘛。当小财主就好，不要当大财主，大财主很苦的啦，小财主守住一点就好，然后养活自己，好好修行。我看的是小财主比较多，小财主比较多。小财主比较多，守住一点就好，有时间好好的修，好好的成就。啊，今天有一个口诀很重要，一个口诀很重要，你要把后天的变成先天的，这一点最重要。如何后天变成先天？你中脉通了，经常在那边转动，就是转合车啦，道家称为转合车，在那边转，转合车，修行转合车。
你转到后天变成先天，气沉下来，到最底的时候，光明就会透出来，就变成先天。Om Mani Padme Hum。这是2011年9月18日，莲生法王在巴拿马长虹雷藏寺主持十轮金刚法会，并且传授十轮金刚日月轮法。现场的弟子非常珍惜这个法缘，能够第一次见到莲生法王，并且受到这么殊胜的灌顶，大家真的是最有福气的圣弟子。巴拿马长虹雷藏寺主办单位非常用心，做了许多文宣。巴拿马的报纸可以看到法王莲生活佛的新闻，而电视媒体也蜂拥而至采访莲生法王。他想请问一下，是您这次来巴拿马的目的是主要看一看这个巴拿马的所有一切的建设，另外呢最主要的是在这个雷藏寺里面，那么讲一些佛法给所有这个的佛教徒跟所有的教徒，能够这个让他们增加信心，那么知道这个佛教徒要修行的方向，怎么样修行才好，要怎么修得更好。修行是属于这个心灵上面，心灵上面的一种力量。那么每一个人都能要很专心一致，那么非常的安静的，这样子才能够修行得好。那请问一下师尊，现在因为世界各地都有很多问题，很多事情发生，那请问要怎么样才可以追求到和平？要追求到和平，必须要靠心灵的力量。靠一种心灵的力量，那么提升每一个人本身的心灵的安详，世界上才会和平。请问师尊还有什么想对巴拿马讲的？在这里就是期望巴拿马将来的这个文化跟它的建设跟社会都能够进步，那么巴拿马能够这个风调雨顺，国泰民安。长虹雷藏寺的同门也把握师尊在巴拿马的机会，恭请莲生法王参观雷藏寺，指点风水。救命啊！这个小小孩被你在中国带出来，让他加持加持他吧。不认人，这都不说吧，还不认人。很多，我师尊在上面看得更清楚，四个小的，两个大的，它是酒做酒的厂，常常会喷那个酒烟出来，也可以闻到味道。做成像顺。那是做东啊，有点做东哈，做东向西，做东南向西北啊。那最主要的负责人呢？负责人是属老鼠跟属猴子，属猴子跟属老鼠是最好。好，那么有冲的是冲属龙的跟属狗的，其他的平平。好，其他的平平。那前面一共有六个也不在。
跑的。那在上面看，从第三层看得很清楚，它后面还有啊，有两个大的，四个。那边还是高嘛？对，那边高，那边低。那边高，这边低嘛？哈，对不对？前景干不干净啊？前景。这样子，水是这样子流下，流流的嘛？应该是湖边高，那个龙边稍微低一点，还是你的比较那个，还是你的比较掌权啊，男的比较弱一点。那么流向呢，湖边流向龙边呢，其实是排行里面排老大的嘛，147排老大，老四，老七，147，他会比较旺，排老大的会比较旺，老二比较差一点，老三是看前面，排老三的是看前面，这样，这是大房、二房、三房，这样子看，好。一般来讲起来是这样子的，在这边的哈，如果厨房怎么样，都是在这边。电梯如果在这边，在这边，厨房是在那边，都是很好。啊，厨房啦、啊、电梯啦、啊，那些动的东西在龙边都是好。在虎边呢，就是不要放脏的东西就好。但是楼台里面下面有厕所可以吗？那边后面是厕所。这边放厕所就可以，这边放厕所比较差。重的电机房啊、电梯啊、机械房啊，全部在这边。放对了，放对了。我们电机房没有那个，都是在这边。那这边呢，放厕所啊，放那个脏的东西。就比较好一点。一般来讲，烧金的炉啊，烧金的炉是在那个湖边比较好，金炉在湖边会比较好。台湾雷藏寺感谢您护持护摩法会，请您密切锁定一月份主尊有瑶池金母神水法、普巴金刚、莲华生大士、红财神、十轮金刚、莲身法王亲自主坛护摩并传法灌顶。台湾雷藏寺护摩法会详情请电0492312992。为什么卢胜彦年轻时家门口聚集了百人以上问世？天下事真的是可以神算出来？偏偏真人真事，保证让您不可思议。莲生活佛卢胜彦文集最新著作重量登场，神算有够准。各位观众，台湾雷藏寺即将推出一年一度的农民历，欢迎您参与结缘助印，让真佛秘法得以随书弘扬，广度世人。台湾雷藏寺农民历详情请电0492312992。这一边也有厕所。哦，厕所在这边是最好。在这边也可以。只有这个门。只有这个正面门。财神嘛，财神红财神，啊，是以前进的没有地方放，就放在这里。对，这两尊那个进的宝像都是以前供奉的。这主要就是一个金的，一个那个。
土地换一下，是，就大部分就是这个，就阴兵阴将嘛，阴兵阴将，那福德正神是属于正神的，所以正神要放在龙边比较好，哦，这样子比较顺。就是这一尊的问题，因为财神，哦，这一尊也是很大的，这个在印度教是很大的神，哦，也在佛教里面也算是很大的神。那给他留在这里，这个上面大木宝殿也有一尊，也有一尊，也有一尊大的，对，就是财神殿那尊也有一大的，等一下师兄去看，好好，等上次去看有一大的。这个也是千手千眼观音吧？至少千手千眼观音菩萨。那这一尊是瑶池金母，瑶池金母，瑶池金母，那上面是瑶池金母殿，这个是包出去金母就把它放在这边。哦，诸神做的很，做的很可爱。他说，佛像的摆设哈，大错误是没有，大错是没有。他说，只有一些小错误啦，但小错误有时候是难免的，因为你多出来嘛，没地方放，所以他就好像那个嘎拉巴底，你就放在这个极乐殿里面，对不对？可以放进。还有可以自由放，可以放在这里啊，可以的吗？像这个都是小错误啦，像那个金刚沙斗，它一个是拿金刚柱，一个是拿金刚杵，它摆的方位也不太对。嗯，它这一尊是哪里做的？它怎么是做的错？那金刚沙斗改一改就好。好好。咖啡，这里是咖啡，咖啡店现在咖啡工厂在这一边。哇，对啊，六个，那很好啊。这前面刚好是啤酒厂，那很多烟窗。就一般来讲，望的烟窗就是一支一支的笔，一支一支的笔，都会出文人嘛。然后这里的护法还是用这个石轮金刚好，以石轮金刚为主架。哪个绳索？哪个金刚柱？这个金刚锁啊，金刚锁菩萨，就是最主要我们观想的时候。在那个欧波里兰哲利的时候，就要观想这一尊。欧波里兰哲利的时候就观想这一尊。这一尊是大白伞的盖啊，大白伞。护法神都可以摆在第三层，也不动明王。神金刚可以摆在正中央，这个大威尊，这个马陀。这样就可以了，大概没有什么问题。那个是那个盘古，我们广东发现的有一个盘古大王，就是他们是很灵感，他们说这样，所以盘古大王叫盘古公。盘古是盘古公。是啊，所以呢，这里基本上啊，90%都是发现的同门，所以他们问可不可以请过来？可以啊，谢谢师尊，感恩。他做的瑶池金母特别庄严，这是读书的啦。是啊。这是土地公和五路财神的小小的。哦。这里公的。小小的，那可以，可以这样，可以了。那边是财神殿，
祁隆白台山，是祁隆天呐、啊。刚刚好参加金武的，刚约来，又赴宴回来。是真巴拉，相貌蛮正，很壮的。嗯，很有实力。红彩神也是，哇，有时很有真巴拉巴斯。真巴拉，火天神呐、啊。他这个也，他的科技火天神是跟一般的就不太一样。他这个创造，他真的他创造神，创造神，见到地神，见到地神。各位观众，台湾雷将寺壬辰年太岁光明灯已经开始登记报名，生肖属龙、狗、羊、牛的朋友，欢迎您报名太岁光明灯。祝您一切吉祥顺利，详情请电0492312992。为什么卢胜彦年轻时家门口聚集了百人以上问世？天下事真的是可以神算出来？偏偏真人真事，保证让您不可思议。莲生活佛卢胜彦文集最新著作重量登场，神算有够准。来到了巴拿马，当然应该去看看世界有名的巴拿马运河。在9月20日这一天，长虹雷藏寺特别安排莲生法王前往参观这连接起太平洋和大西洋的巴拿马运河。巴拿马运河是16世纪初西班牙人在这里开辟的。1903年，巴拿马宣告独立，并且和美国人达成协议，共同修建运河并享有权利。一直到1999年，才全权由巴拿马国家掌管经营。莲生法王特别被邀请来参观巴拿马运河的运作。在过去，他们都是由手工机械来控制所有河道的闸门。从1914年通航以来，超过了100万艘世界各国的船舶，必须透过这些按钮来达成输送。因为是莲生法王为无上贵宾，所以特别邀请师尊莲生活佛在电脑控制室遥控巴拿马运河的闸门。这佛指一按，这扇闸门开启，仿佛开启了众生的希望之门。贯穿巴拿马地峡，衔接太平洋和大西洋的巴拿马运河长约80公里，成为一条缩短货物运输距离、节省运输时间和成本的海运捷径。预估到2014年巴拿马运河通航届满百年的时候，它的扩建工程也将完工。预估这条航道的运作量将增加到1倍，以满足世界贸易日益增长的需求。这一次莲生法王首度来到巴拿马运河，见识到了人类克服自然环境的伟大工程。除此之外，主办单位长虹雷藏寺还特别带我们大伙儿去参观巴拿马的国鸟，让我们在这留下了深刻的印象。莲生法王卢胜彦在2011年9月18日长虹雷藏寺传授十轮金刚日月轮法，法会成功圆满。非常感谢各界的护持参与，当然最感谢的是莲生法王的佛恩，所以主办单位也举办了盛大的谢师宴，呈现精彩的节目，供养莲生活佛。
住世间，永不欲涅槃。阿弥陀佛。人生短短几个秋。